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李玲蓉，有英文名字吗？我的英文名字是 Linda。OK，好的。那你从哪里来呢？我从中国来，然后我的省份是云南。云南人是吗？是的。你可以说泰文是吗？我可以说一点点，因为我来这边学习。好的。今天有很大风呢。对，今天风好大，还下雨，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风。对的，现在我们在哪里呢？现在我们在拉萨达火车夜市。拉萨达火车夜市。那我们今天要介绍拉萨达火车夜市，好吗？可以呀。那我们去看什么呢？看东西，小吃是吗？对，小吃都可以，衣服都可以。好的，那我们走吧。走。拉一点点，拉一点点。เอานิดหน่อยพอค่ะ如果你看我的电影，听我爱的 CD， 如果你能带我一起旅行。我想过一件事，不是坏的事。时间说着我们在一起有多坎坷。如果你已经不能控制每天想我一次，如果你为我会重新，如果你看我的电影，听我爱的 CD， 如果你能带我一起旅行，如果你决定跟随感觉，为爱勇敢一次，如果你说我们有彼此。相信这般恋爱心情，如果你能给我如果的事。อะไรนะคะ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不敢去证实爱你两个字。对自己矜持，也不是讽刺。别人都在说我其实很无知，这样的感情被认定很放肆，我很不服，我还在想着那件事。如果你已经不能控制每天想我一次，如果你为我会重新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กลับมาพบกันอีกรอบนึงนะคะเพราะว่าข้างนอกฝนตกหนักมากเลยเดี๋ยวให้น้องสาวคนนี้แนะนำตัวอีกรอบนึงนะคะนิโยไต้หวัน名字是吗？泰文名字叫什么呢？我的泰文名字叫波爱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在里面了，因为外面的风很大，而且现在下雨了，非常的不方便。那现在我们点喝什么呢？我们现在在这里喝奶茶，然后是在 Esplanade 里面。那你点茶，点什么茶呢？刚刚我点了的是那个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在这边是 Me Tree Me Tree 呢，我点草莓西子。草莓的蝎子也很好吃，因为就是草莓又酸又甜，很喜欢。对的，酸酸一点点。你可以拿了，现在他们可以了。好的，你拿一下。เดี๋ยวรอน้องสาวไปเอาชาไข่มุกมาให้ดูกันนะคะ好的，来，你放这边吧，然后拿一杯吧。不是，你来这边你是你拿茶吧。你试一试味道怎么样？因为你点甜。对，我点了100%的甜，非常的甜，味道非常的好。喜欢吗？喜欢哦，因为你喜欢甜。对，我很喜欢甜，如果不甜的话，觉得不太好喝。好的，那你拿你要想一想吗？不用了。
不用你来哦尝一尝吧啊来你拿这个一下好的，อันนี้ก็คือสตรอเบอรี่ข้างบนเป็นสตรอเบอรี่ข้างบนเป็นชีสเจียวชีสใช่ไหม对，สตรอเบอรี่ก็คือชาวหมูนะคะอยากจะลองชิมให้ดูว่ารสชาติเป็นยังไง好喝好喝，nice，那我们喝吧好的，好的，我们一起来喝奶茶吧。好的